大家好，欢迎收看今晡日福气类嘅节目。哦，今晡日嘅福气类咧，呢係現場節目，大家清楚嘅看到。做咩咧？因為今晡日當特別當繞牆道、立新依然嘅福建口嘅技術主任，大家咧分享凍蟲擾嘅知識，然後你嘅認同，然後你身體嘅肌肉有動態嘅關係哦。所以今日咧分享你今日裏邊其實係你嘅淑芳主任分享。各位鄉親朋友，大家好，我係來自立新醫院的李淑芳。分享淑芳主任來到節目地度，其實都喺錄節目之前已經打嘴鼓、打動球了，有冇？講到事情，而且講嘅世界史維持到哦，那種感覺很好，就會覺得哇，這要動到嘅知識太重要了，一定要分享本。動到嘅長輩也好，但係講後生人來啲，所以一開始到大家來講，你今日到大家來講凍蟲嘅事情係乜嘅？就是我們身體的肌肉，你講肌肉，你大白來講糖尿病啊、三高的問題啊、性蟲病啊、凍癢蟲嘅病，凍少來講肌肉，所以今日到大家來分享一下肌少症，這是什麼？乜嘅係肌少症？為什麼佢凍蟲擾？好，一般來說，肌少症是講哈，你一般來講，我們肌肉對身體是非常重要的哈。從你牙臭啊點呢，或者是氣點來講，我們都要靠你身體的肌肉來支撐我們的身體，所以它是維持身體姿勢凍蟲擾的一個器官嘛。那哪個來講，就是保護我們的關節。從東到長輩來講，嘿，它會有什麼退化性關節炎啊，哈，那很多都是講為什麼那個關節會磨損。哦，凍因是講，因為其實很多是因為你肌肉力量拉。所以我們的關節變得講波幅是變得好小嘞，那所以關節的磨損是會好嚴重。所以來講肌肉對我們的關節骨頭的保護來說，它也是凍蟲擾誒。凍蟲擾嘅支撐身體的姿勢，因為有人講凍因為切到講啊，大家會講從家下先生講到切頭嘅問題，大家會講啊，因為可能年紀大咧，所以是有咧可能切頭好唔好，佢大家冇去發現到，其實肌肉對切頭凍蟲擾，因為凍到嘅容易加變佢行路行好慢。係沒有，大家可能想到啊，因為強壯年紀大咧，所以行路行好慢。不過大家可能冇想到，可能係佢嘅腳骨。對，因為講腳骨冇力，可是為什麼會腳骨冇力？腳骨冇力哈，凍到來講哈，像一般的長輩來講，佢腳骨冇力哈，其實那個肌少症它主要的原因可以講哈，那個我們肌肉裡面其實大部分很多都是我們的蛋白質嘛，好，那隨着你的年齡越來越老來講哈，那個蛋白質它其實會自然的流失，好，那所以肌少症就是說我們肌肉裡面的那個量。變得好懵庸嘞，蛋白質流失好懵庸之後，它就變成好冇力，好冇力，所以說凍到人應該是會感覺講好冇肌膚路，就是凍甜，因為力量唔拿嘞，對，所以做埋去貼片論文主講一個問題就係，讓鄉親朋友來講，比如其實你大白你去健身房去走人，大家會講你看我的肌肉，你看我個肌肉有沒有？哇，好像很厲害哦。其實我們講的其實就是這樣的肌肉，不過你的肌肉全身都有。大家可能會想到，你可能慢慢，個肌肉係咪越來越少？但越來越少，是咪對你的身體有冇強嘅影響？比如講到大家都分享一下哈，我們先講到危害，比如你肌肉強少，剛才你有講到，比如說像是行路會好慢，對，錯。那其實佢對你嘅身體有凍到嘅。比如講問題，影響，一般來講哈，我們除了行路好慢、好冇力以外哈，那對姿勢來說，凍因是會怎麼辦？彎腰駝背。跳背拖拖，嘿，是要挺不起來，所以凍到長輩來講，其實會繞骨時會要用蒜軟頭，然後彎腰駝背。錯，嘿，那人來講哈，其實有凍到有的龍應該來講，其實我看哈，是東西會吸到，嘿，是水會吸到。那其實它是什麼？它是吞嚥的肌肉，像我們的還咽肌，這個喉嚨牙片的肌肉，佢冇力嘞。冇力時候，佢食水來講吼，唔小心是會吸啊個器官去。好，佢有啲染蟲來講，佢食東西是會感
度，港度严重来讲就有可能会窒息。好，那如果是属于 Q 度来讲它流到我们肺就会变成肺炎。好，所以有时候那个肌少症来讲因为平常好像刚刚没有在意，大家都在意什么你的三高啊，你的血通下面都 U 啊嘛可是大家某一种都肌少症，大家某一种都你神身支撑你的肌肉事实上系肺松重扰对，就忽略了。对，像我记得我无下介意就白，因为脚骨介静脉曲张介问题去看心脏，看心脏其实只是静脉曲张嘛，它要血管介问题嘛。他心脏是讲，结果医生让去讲一件事情，他吓到他说医生跟他评估过，结果你要润同哦，想说为什么运动？是因为我太胖吗？中太叫，好你系个唔润同，你항白，你再过一段时间，可能讲过后，你可能会항路有问题哦。就家人就吓一跳，为什么我走路以后可能有问？他说你的肌肉量非常的不足，你항白系讲，你可能没有去保养这一块，你항白可能冇买回항。真的有吓到，因为看起来肺松开空天，而且您可能对美那讲哇，好像没有什么肉的感觉。对，所以大家讲到两片思维想到啊，原来他脚的肌肉可能是不够的，然后讲可能很冇力的。是从性上讲，它可能会带来用肌少症的危害。对，所以其实肌肉的训练是肺松重扰改从冇。不过讲到两片，大家思维想哇。肌少症可能係你老你講你講肌肉有關係，可是大家可能好有談過嘅係乜嘅骨質疏鬆症，對，骨鬆緊，對不對？骨鬆症，可是這兩個動作一半音會把它混在一起，感覺會好像會搞混的感覺。所以可是其實聊到係肺松有關聯的，可是是有關聯的。對，好，我們請主任幫我們分享一下。好，我首先來介紹一下所謂的骨質疏鬆，佢講嘅係也係問題，主要係骨頭嘅問題。好，那肌少症係肌肉的問題。好，那骨質疏鬆這兩個又關聯係講，其實隨着我們年紀越來越大來講，那越來越老化，所以這個都是我們退化的一個必經的一個過程。台大講的係不可逆呀，你一定要面對。可是我們要怎麼樣去保養它？懂嗎？然後那骨鬆來講的話，因為你很上的時候骨頭來講它就是它流失，但是流失的比較慢，上來好僵。所以我們骨頭地板來講，它很像是我們蜜蜂的那個蜂巢，一扎空一扎空可是年輕的時候該空摸按台是好密。比較緊密，可是隨着年齡來講它流失的比較多，上也好慢，所以該空的是變得好，越抬，好抬，地不都空空的，好像那個蜂窩那個蜂巢很空，動態空啊，所以骨頭是變得好脆，好脆，然後所以你有的有時候會聽到有些長輩衝一下，骨頭是斷開，扭一下骨頭是裂開了，對，所以這個骨質疏鬆來講這個問題也是很嚴重。對，做埋基本嘅特別啦，骨鬆症強下哪來講？因為相信當到嘅鄉親會可能看電視，即係可能當到嘅廣告啦嘛嘅，佢會講你當到嘅長輩，你行路冇力，冇法度歇了腿，所以要注意你嘅骨頭。咁個基本特別啦，哪來講嘅意思係講，其實不是只有特別注意骨頭挺挺，還是骨頭挺挺，其實肌肉是一樣，因為經常講肌肉也是包覆在骨頭的外面，對，所以這中間其實是有關聯的，對，好，所以是互相相輔來影響。這樣講嗎？可以這麼說嗎？應該是說它都是老化的過程來講，你可能沒有骨頭的問題，好，那也有可能有肌肉的問題。對，那如果說你骨鬆再加肌肉又少，有冇力來講，這兩個保護都沒有之下，動到老應該就會有很多的後遺症的發生。那會不會你在保養在骨倉地圖，你的骨頭其實保養的不錯，其實也代表你的肌肉有可能連接的保養的也不錯，因為你可能有運動，就這樣講，也可以這樣講哈。所以其實動到你嘅長輩講，行路也是因為因為啱冇用嘅，平常土筍那個動好哇，很動發拍，好像動靈活，就唔好跳啊到，整個這邊就裂掉，結果裂掉之後，可能是從性上講，他可能就要臥床，對不對？對。結果一臥床來結果係乜嘅？就是臥床的結果來講，它活動就更差了，就是一個惡性的循環。因為好沒辦法活動了嘛，所以呢，它越不動，然後就惡性循環一直下去。對，所以你來講一下就是說，所以其實肌肉少也當然跟我們的運動是非常有關聯的。可是大家是被某個導彈用應該是群因。
佢有可能係你肌少症的高風險群，好每項解吼，你先來簡單先來看一下。对，肌少症的高危险群，各每項兩群。一般來講，肌少症來講，它的第一個年齡，那從我們的肌肉的力量來講，20到30歲是肌肉最有力的時候。對，有聲音。嘿，可是到了40歲以後哦，其實每10年我們的那個肌肉的流失大概8%，一直往下降。這樣是很多哦。對啊，所以你某人怎麼辦？不是很喜歡聽到那棟躺到了就覺得好啊，真的是不可逆，而且流失的非常快。就會，所以你某保養、某認同營養來講，它就會一直往下掉。所以你講到各每項群其實提起在講到你是講天然歲數的淘汰，這是一個不可逆，因為你可能30歲、40歲、50歲、60歲是像主人講的，佢可能100%慢慢越少。不過，咱嚟講，你面對佢越少，你乜嘅事情都做唔做，是像講解下主人要講，你可能就得做認同，可能就得靠食咁樣來改善。所以其實還除了年紀淘汰，還有乜嘅要注意？你聊下，等下陣來講。今日東方宇宙的繞牆道類似那些依然附件口解注意呢度兩片，然後大家都分享吼。你今日講到係你性體解肌少症，你講肌少症，好，其實你動從勞嘅，大家都想講，哎呀，我乜解到骨頭動好哦，我吃也很好，人頭要動好，水木啊水動好，血脂啦、三高什麼都很好，可是卻忽略了可能你有肌肉鐵少嘅問題。大家是會問講，肌肉鐵少嘅原因，會影響人向動態吼。上堂節目你講到，其實年長者，不過其實還有一群是強容的係高危險群，大家要注意哈。聽一陣你講到的係慢性病患者、慢性偏反渣。那因為慢性病患者哈，像比如說有糖尿病，或是高血壓，那或者是說有腎臟病的病人來講哈，那有時候他們因為疾病的關係，所以佢時變到講好唔想會疼痛，那唔想會疼痛來講，其實肌少症動態問題是唔疼痛嘛，哈，然後這個會影響到。那另外是講，它這個疾病有時候是，比如說給內分泌吸收比較不好，是肉體的東西，沒有辦法很好的吸收，可能就營養不良，對，就營養就是第3個問題，就會營養不良，對。那另外來講哈，因為慢性病來講，有到長輩來講，叫做食肉的。那有些比如說佢長期有食動都會肉的，那這些有些藥物交互作用，佢可能會影響到一些吸收的問題，所以這些有可能都會造成肌少症，比較容易會有這樣的問題出現。最後又講到，比如講像係荷爾蒙失調解婦人感，對，這也會，就是說因為。你婦人感來講，其實到了更年期來講，我們很多就是內分泌就會比較不一樣了嘛，然後有變化，比如說更年期以後雌激素的變化，所以我們創下為談講說，我到更年期以後開始變得好呸嘞，對，變得好呸，對，平常很吵，為什麼到了更年期是一直呸哈？那就是因為它內分泌的整個就不一樣了，所以你什麼來講，到了更年期，它比較容易就是那個脂肪會容易堆積。非常的討厭，就是這樣子動電音鬧，所以這樣子有可能會被重新你講係講有冇認同冇控制飲食，所以也會有肌少症的問題。肌少症問題，也係講因為你脂肪越來越多。因為我們肌肉裡面的話都是蛋白質，可是我們到了更年期以後來講哈，那脂肪不容易代謝嘛哈，給代謝所以它比如說即使會存到我們的肌肉裡面，咁變到講什麼來講哈，有時候你可能肌少症唔係潮的，其實變到講呸，因為它肌肉裡面不是蛋白質，變到講油，所以貴腎的油，佢看來呸，如果可能講可能行路有問題，當然，因為該啲都全部都脂肪，你講油，其實仲要腳鼻動態肌，有認同感，依家腳鼻全部係肌肉，唔講係講你冇認同感，依家腳鼻動態肌啲都全部油，其實有可能是係肌少症。你講線上講，你啱行擺可能冇做唔得行路哦。那腳鼻按太緊，有沒有總得行路？因為都油，所以基本有一個重點是係講到倆蟲毛，所以倆是係注意到大家都分享好，那種高危險群。可是用氣沒有什麼門啊，那我也用因地，我是不是高危險群？蟲毛哈，我們到大家都分享啊，其實還是可以來
自我检测一下。对，平常你只不过靠来讲吼，做得一家来检查一下，说俺有没有口内有肌少症的问题？那有几个比较简单的检查的方法，好简单的东西。第一招是讲吼，你做得用走路去测试。平常你行路来讲，比如说1秒钟你走得徛2步，差不多可以到120公分。可是有的人行路调慢，比如说你行路1步1秒钟，你连那个1公尺都徛不到，可能少于1公尺，少于80公分。那或者是说，你行该6公尺，好，或者3公尺这样来回就6公尺。那有些人行调慢了，可能10秒钟都行不太。好，那这个就代表说走路调慢嘞，那就是没力。好，那有可能很没力。对，那你长辈是不是讲，俺妈唔定还是叫滚没力行路好嘛？其实要注意，那是警讯的。对，这是警讯。那哪个来讲哈？其实肌少症还有一张，我们可以用握力。是数那个力量，可以有力吗？嘿，可以有力吗？那一般来讲，不看没有握力器嘛，你是走得很快，该比如说5公斤的油桶啊，或者是那个水桶，可以宽的起吗？宽的起吗？那这也是一个很初步，可能有没有力？那有的人来讲哈，你可能那个5公斤就宽不起来，那代表是嘛？代表是调没力的。可以讲没力，有的人讲没力，他目的是因为肌少症，他搞不好说啊，因为俺没人头啊，因为俺可能好臭，而且好骚，俺没力，其实真的让有关系，调没力嘞。那当然像体重减轻啊，哈，难怪是讲跌倒，从而不知道什么原因就跌倒。好，那最后一个行动吃力来讲哈，我们一般来讲，只不过靠走在观察我们家里的长辈哈，比如说臭牙等呢，红起来叫人绊的哦，好，佢一家红的起，好叫人绊的样红的起，那也是代表佢的肌肉力量啦，好，所以这个也是可以去观察。嘿，不过当然是种主人公的，叫看岁数啊，比如你60岁，其实60岁独立下的年龄的界定还很年轻。不过会讲60岁都不怕臭的，是种主人公的，因为气红就是还要用可能是几些好梦的，对，所以其实你还走在观察的，对不对？哈，所以你还如果问一下，初恋的是主人公的，这个是一个比较概略的。如果遇到易燃，有没有一些仪器？你讲做的比较做精密的检查，可能都来记又很容易。对，一般来讲，如果在我卡来讲，可能长辈有这个问题来讲，来医院检查哈，好便宜的哈，我们一般会做像听到的叫 DEXA 哈，就是说那个是双能量 X 光吸收仪。好，那这个比较便宜啦哈，然后而且辐射也比较少。好，给走的以利用那个骨骼肌的肌肉的量有多少？那在医院来讲，他会换算说，那你有一些指数，比如说给考你的身高，然后去比说，如果说你是低于那，比如说130来讲，可以比较。落在那个20% 以下的人来讲哈，它有可能就是肌少症的问题。好，那像什么也差不多指数大概是，比如说它落在5、6那种数字，低于那个数字就是代表说跟肌肉挺少。谁来差不多是6、7这种数字来讲哈，意思肌肉太少。好，那个是 DEXA。好，那男儿来讲好贵，就像那个核磁共振，或者是断层扫描。可是这个来讲，一方面给好贵，男儿来讲其实它的辐射比较强，所以一般来讲，我们医院会先做那个 DEXA 先做，然后来看有没有肌少症的问题。大家都举手发问一下，该请问一下，一般来讲，读田信峰也是他们好像会有一个体。其实身体组成，对，基本有一家就是称体重跟体脂率，然后更精准的，他会叫你握一个，你拿哪一家东西，然后你是 key 送你，对，那样子可以成为一种参考值吗？可以参考，就是说给每走的去量说你身体肌肉的那个量有多少，那。可是，一般来讲，你可以参考，但是我们通常比较精准来讲，还是要做我刚刚说的双能量 X 光吸收仪，那个是最精准。错哈，因为用去妹妹讲，为什么你也讲安用改事情哈？其实这很重要，因为你真的走得一定，你几个性体改重空。这个我为什么觉得这个很重要？是因为我可能动改你的长辈，他
航路慢，这种毛力，所以他没有，他也不能提东西。可是台大会讲哦，那只是因为老化。可是我的感触很深，其实不是只是老化，因为大家忽略了你平常时又爱用训练毛。那台大讲哦，该航好慢是航好慢，摸法度宽是摸法度宽。不过问题是嘛个，你千万莫对斗，你很有可能因为你毛力你一对斗，你很有可能最尾你那个医治是非常困难的。对啊，所以其实这是。环环相扣，所以让大家都分享谁，你要紧修的都注意。如果讲到了，大家是不是讲，那我要怎么改善？其实食啊，绝对来改善，对不对？吃很重要，那大家来讲一下。好，我们这个食嘛改东西，一般来讲，你要强营养师的时候都是均衡饮食。我你特别来让大家来分享一下，实在的因然还讲，某实在的因其实。蛋白质很重要啊，对，因为肌肉都是大部分很蛋白质，所以如果有肌少症的问题或者要预防来讲吼，就是那个蛋白质会是好拉掉哦。好，那又都有长辈来讲起，牙齿好唔好，所以又都很硬的，其实唔想会食。从啊，嘿，对，所以你有东南桥，冇水铺豆绵绵，那又等于有讲讲胆固醇会不会调够，所以唔敢食用。可是这样子，如果那个蛋白质吸收不够的话，哈，那别人讲，肌少症有可能会侵到你哦。而且主医有讲到哈，就是说，其实豆蛋是给豆干量，对，两个手掌，嘿啦，就一般来讲哈，营业来讲，你就吃2个手掌的蛋白质的量，哈，因为。当三音的那个手掌大小，差不多就可以了，差不多几盖，你拿几盖手掌来摘的。对，比如讲线上有讲的是豆腐，板地豆腐，板地差不多就是1/3，对，一张卵1/3，对，是讲那一张盖比吼，盖比，对，是盖比很不错哦。所以你好像是一张盖比，是张卵，是张豆腐，我们牛奶啊，也是可以。所以按用你一般来讲。现在有讲到，外食族有可能会是甜度，可是意思是讲，你还是要补充适当的卵白质，卵白质是几多？其实你是200种嘛，用量一下。所以其实豆俩哈，其实我们提醒的不是讲老人家或长辈，其实俩都后上年可以是走起，慢慢后上年。青壮年、壮年，对不对？然后再往上升，其实这个每一个环节都会开始慢慢来包容啊。好，所以它非常爱冲扰。不过，你等下到乡亲们用心来做认同，所以先聊下。你等下怎来讲？今日东方医绕墙道系拉新日然界福建口界技术主任苏芳线上来到俩片，然后大家来讲话，俩团非常嘅重要，因为你讲到润通，你俩团是讲你用心来做润通。不过做润通之前，让大家来讲一下，你讲到按道嘅技术症，其实重要是适当重要，是让大家来讲清楚嘅润通。润通有当重要咧，做啲种乜改用嘅润通，你简单来看一下。一开始到大家的分享感，像是肉肉运动、有氧运动。对，有氧运动。那一般来讲哈，那个很多长辈来讲会问讲，我肌少症而走哪一种的运动好？对，那。大家对有氧运动和阻力运动来讲，阻力运动对肌少症比较有效果，有帮助，有效果。嘿，那有氧运动很蛮改，就像我们一般来讲，像开散啊、慢跑啊、肺活量啊，你会喘啊、抽水啊。对，那一般来讲，有氧运动，这些运动来讲，它对我们的心肺功能提升是比较有帮助的。嘿，那阻力运动是很蛮改，像重量训练。对，重量训练。那这个来讲，对肌少症是好有帮助，好有好高，好有好高啦哈，因为是因为说我们肌少症有肌肉的问题嘛，那我们重量训练又有力量来讲，它可以让我们的肌肉的纤维来讲哈，那个它会有我们在运动的过程，该纤维会有一些破坏，被破坏。好，那破坏之后呢，你也那个蛋白质就会去修补它。你刚好吃了一颗蛋啊，举例对不对？然后修复了它，修复它，对，所以那个肌肉就变得有力。对，而且呢会越长越多。哇，好棒哦！对，所以为什么说阻力运动对肌少症是有好？因为是练阻力运动，所以就6块肌哈，我们从2下是1块肌嘛，伊得配尿到2片，所以你要动出来。今日讲到2动出来的原因是讲，有动到个老人家去润通，所以大家有发现冇？你有润通冇有啊？我去走操场，去操场夯啊，慢慢夯2天3天，就只有这样而已。其实啦。
对，安阳是来，对，所以我们要到大家来讲，其实人还要做一些做啲出力嘅对，训练肌肉的训练你动作肌肉嘅润头。可大家有问呢？那会很难吗？我平常在家里可以做吗？是可以的。哦，对。所以俩下开始呢，我会非常爱轻松，因为我是臭到俩时候，主任会变得更辛苦，因为主任基本要带几个动作要帮我们示范。我们其实还有动作感问题，走得到大家的讨论。如果 Annie 现场主任帮我们介绍几个运动，一开始啊来讲诶，现在大家都好流行哦，动西行又时髦。这个大家系讲又看大概资讯都知道，我们要深蹲。哦，对，深蹲的认同来讲，它其实对我们身体很多的帮助啦。错。那所以肌少症来讲因为肌少症要阻力运动嘛，那支付卡没有哑铃啊，没有那个举重的设备，没有去田信峰啊，摸闪皮也是间验用该塞，其实都不哈看田系也是可以做的。可是深蹲来讲，你要走对。好，走操来讲你反而会伤到你的膝头。好，所以好危险哦。所以 give me， 可是又重要，对，又重要，可是走对。好，那 give me 来示范一下。耶，好棒哦。对，那一般来讲，深蹲来讲第一个，两只脚偏到肩膀是一样宽的，膝头到肩膀强龙发，对。然后一般深蹲来讲，我们出力来讲，先从我们的髋关节开始出力，就是小腹的两边啊，对，因为有点长辈来讲，肌膝头好不好，所以你按哭下去反而会伤膝盖。对，好，所以深蹲来讲那两个脚跟肩膀一样宽，两半出力呢，就是从你那凑沙发凑下去啊，你凑下去的那个瞬间，慢慢就会凑下去，从牙片开始出力，然后往后坐，然后摸一挺而凑到沙发啦，因为这个动作又很难，你是训练肌肉嘛？啊，对，所以你走在裤安一板，好，然后背弄来打气，背弄打气，你只会在这个姿势下维持5秒钟，1、2、3、4、5，好，来go key 了。大家莫看安样耶，那 key 5秒是出汗哦。嘿，不过大家没问哦，我觉得遇到动床，因为俺起架走的时间，我觉得都会忽略膝盖不能超过脚尖，因为大家会讲很简单，就哭一下，这个哭是很有要姿势是标准呢。刚才我要老乡亲朋友来问一下信上，像信上刚才用哭嘛，因为俺都款一动标准，我要怎么样知道我自己有没有标准？因为我在家里，我一哭动一个很简单啊，动给他哭一下，整个可以哭懂啊。对，好，那平常 N 字符卡来讲，你也可以就是比如说沙发，这是你看电视对不对？对，你是走在后把沙发挡住 N 的膝头，然后往后哎用凑下去。好，然后因为你也膝头会被沙发挡住，你是因为就不会往前倾。对，这时候那样凑得没走，这个动作就很标准。哦，好，对，台杠莫款主任，其实主任已经有点出汗了。刚才，对，台杠真的，因为刚才那个姿势，刚才姿势的一些抬杠的可能很简单，虽然好像微微的蹲，其实这里脚鼻、小腹、然后肚子、髋关节、肚子全部都会出力，对，都会打出。好，该下主人教向亲朋友给大家姿势，是因为你系讲面对你个碰地个时间，你的膝头嘟到你的碰地，是因为不你的膝头长头前，你膝头冇长头前，所以姿势是不标准，系讲你长头前，你会伤我们的膝头，你颠倒膝头会受伤哦。对，好，这非常的重要，对不对？哈，所以你要动从了，所以这个就是到台高的运动，都不怕可以走深蹲，台高优秀的门嘞，前门会走脚白，会走球。好，那一般来讲，直播卡来讲，那刚开始如果他不是很会的时候，你只默走按豆白啦。比如说你可以一次做5下，然后每次走差不多维持个3秒到5秒钟，然后等你越来越厉害了以后，你走10趴，好，每次停留个10秒、15秒都走对。所以每天做。你可以对每天可以做，对，或者是照3餐也没走对。早上很有毅力的话，然后觉得所以你老乡亲朋友的经历一下，你都不怕系讲哦，咱水气在落不落水，天气又冻，咱谁走不怕走。这种信上跟他讲其实你一次哭呢，先看走在记到5秒吗？啊，对。大家不要觉得5秒动简单哈，5秒一量上是5起哭看5秒可你走会出汗哦，走5摆系讲走得慢慢的走。6摆、7摆到10摆，你可以大步的直接都走，胸型停出来又蹦出哈。其实
除了走你讲窟内，因为现在讲窟内系对你的脚鼻。有冇还有肚丝和这边的背囊，对不对？不过其实你大白会讲啊，脚骨行有毛力，手骨没毛力。其实还有我们根本也有准备一个弹力带，对不对？这个其实。这个好有趣哦，很轻，好看起来是一张又弹力感，塑胶感腿啊，其实走动都改时期，它可以做很多的运动了。好，那平常日我这副看捆田石来讲，你也可以用这个弹力带来走人头。好，那一般来讲，譬如讲你下都爱捆田石，你刚你下都不害讲，不看有弹力带，对，拿出你走这样脚踏的，要在朴树动力会容。然后比如说你数转2圈，然后来捆田石，我就可以做这个动作。2、3、4、5，对，就可以这样做。大家不要看主任动强送该容其实手骨动出的什么？对，所以你要是走在训练的，你我们的手骨的力量，两片改肌肉，对，好简单改刚讲，像前面会讲有肌肥走不下，其实是一扎病都听他。丢呢，手骨好，就是这个是手臂这边，对，其实还有别的可以，一样哦，强荣，你走的1、2、3、4、5，走500，你走的休歇开一下，歇开一下，可以30秒，有10个走，1、2、3、4、5，又歇开一下，好，对，轻量走是错的，错吗？还有，你然后走的时候就是很慢的，莫想讲我也晒走动下，不是。而且这个是慢慢累积对不对？你来讲哇，走容易是有辛苦的，系哈。那哪个来讲，因为训练我们背囊的肌肉，因为全身肌肉都要训练嘛。我觉得这个太重要，因为动音都忽略了背囊改肌肉，其实背部的肌肉太少用到了所以，然后平常你走在熟寸尺嘛，然后慢慢的要打开。我觉得我这个好像很紧的样子，所以我要赶快慢慢再合起来，打开。对，然后走人头的时候，身体没有抽气，肚子会用力。好，然后要慢慢的打开。然后停留5秒钟。数莫准那样嘅。手骨紧准，你还免得肌肉是。微笑是装的。好，来吸口气，然后吐气再转来。对，这个动作也很不错。哇，好舒服哦！这样就会抬头挺胸。对，因为你会抬头，而且胸肌培养因为起头抬高会起头那基本怎么腰酸背痛，动音会这样。对。然后大家是不是讲你要伸展？其实这也可以伸展。对。对，你看老师从线上讲要用打开来，这样慢慢的打开来。然后停留5秒钟，然后再慢慢的3、4、5，再回来。我有觉得来背囊改肌肉好像被伸展的感觉，而且好像有一点点流汗。那我用轻飘来分享，其实流汗才是对的，有流汗只有好狗嘞。所以其实像黑公波哈简单来讲，你如果没有，因为当然线上 Kimi 也有带一些小哑铃啦，还有保特瓶也来到现场。可是因为西建狗的负重加，所以其实我们赶快让用轻飘来讲一下，其实这也可以。对。如果说你不看没有弹力带你每走在骑一张保特瓶，地板重水。好，然后这个动作1，然后慢慢的走2，3。4、5，这个也没走在走。对，所以用前面来讲，俺有摸两只弹力带没关系，是像主人讲的，不怕又该管连重水重类似强重走在走，而且线上今日老大家的分享的都不怕肯定是轻松走，所以根本伊俩只是对大家非常该重饶所以。其实是希望讲，不管你系乜个年纪，都无下有限，是尽量来做安样嘅认同。所以今日非常感谢主任来到聊天，然后大家来分享，用机会接来好吗？好，谢谢。感谢主任，听日下来做认同了。